个烂尾楼到底怎么理解啊？那我们呢有很多种不同的说法。什么叫烂尾工程呢？简而言之啊，用通俗的话说，就是啊，哎，当初啊预期的目的，那么隔了很多年之后啊还没有实现，甚至出现了僵尸和空心这样的状态。烂尾楼啊，经常被用来批评啊一些这个中国一些高级官员的标志性的政策。那比如说啊，这个雄安呢、啊，现在有人说了，雄安整个城市建起来，但没有人去啊，是不是已经烂尾了？等等等等。但是啊，央视最近还真的是点名了一个地方出现了多所烂尾楼，我们去一看，去看看这个央视的相关报道啊，还真的是像鬼城一样啊，可以说呢，整个城市啊，原定的这一些工业园区，现在呢是工业园区建起来了，我们说筑巢已经筑好了，鸟却一直没有飞来。这个地方是哪里呢？就是天津。到底又涉及到了背后怎样的官场故事？像能不能给我们进行一下分析啊？嗯，这个是来自中国这个官媒央视在晚间的一个焦点访谈中的一个特别节目，那关注到的就是在中国众多城市的烂尾楼中的一个独特的地方，就是天津，而且是在天津的这个滨海新区。那么烂尾楼在中国并不少见，那你可能去哪些城任何一个城市都有一个地方呢有出现了这种烂尾楼的情况。但是根据央视的披露啊，位于天津市滨海新区的这个下翔化工管材物流中心，一般叫做滨港建材城，号称啊是投资13亿元，建成后的销售额达到200亿。但是自十几年前2011年8月开始建设至今，到目前13年过去了，仍未竣工。那其中的原因，除了企业本身经营不善啊，这个问。相关这个焦点访谈的节目也说啊，政府扶持政策不能有效落实也是重要的原因。那么除了天津的这个新滨海新区的工业园，其实中国各地有不少工业园啊、产业园啊、开发区啊、开发园。那有些园区的土地常年是被认为是处于沉睡的状态，那性能或者是这个利用率啊极低啊，被认为是僵尸园区或者是空心园区。那具体到天津市这个滨海新区的这个下翔化工管材物流中心呢，被拿出来作为了一个典型，那进行了报道。十多年过去了，这个园区既无商户入住，也未建设完工。更离谱的是呢，在规划和自然资源部门的系统中啊，这个项目啊仍然处于竣工预期的状态。那可在项目的现场根本是无人施工，早已是人去楼空，烂尾多年。就是说啊，你这个整个工业园区啊，建设都没有建设完毕。那么根据一位这个滨海新区分局总工程师姓李的这个工程师的说法，这个项目啊，从2016年7月到现在已经是处于没人监管的状态了。那么这个整个园区有多大？是37万平方米，建设周期呢已经达到了13年。虽然后来啊有多次进行这个建设整改，可能是要作为这个有一些这个使用目的的更新，但是到现在都没法规划验收。最后一次的这个材料的规划验收的落款日期呢，是在4年前的2020年9月25日。那么这样，当年啊，当时这个地方可是国有建设用地啊，但是十几年过去了，这个国有建设用地啊，被认为成为了烫手山芋。那很多人一看到是天津，想到天津有这个全，不知道是全世界，但至少是全国最高的一个烂尾楼的所在地。在天津的滨海新区啊，又出现了一个高达37万平方米的一个烂尾城画面所示的一个工业园区的一个物流中心。大家就在想，这个是不是陈明尔到这儿2年多的时间啊？这个在针对处理烂尾楼的项目上啊，基本上是处于束手无策的一个状态啊，你也不能把这个锅啊全甩在陈明尔身上，毕竟这个烂尾的项目是从2011年就开始建设了，而陈明尔本人呢是在2022年才来到这个天津啊，所以啊你也不能全怪他，但是作为一个天津市委书记，他该。都被央视这样的点名报道了，他应该做一个怎样的回应呢？或者是说他作为一个天津市委书记该做些什么才能平息来自中央也好，来自这个网络上的一个讨论或者是质疑呢？何斌先生啊，当然是归责于陈明尔了，也不能说完全没有道理。你现在是这个市委书记啊，对吧？你也已经去了好几年啊，
为什么还搞成这个样子啊？对不对？你养猪也可以养几头出来嘛，所以陈明也是有责任的。但是呢，这个天津的开发区啊，在中国的开发区里面啊，算是搞得比较早的啊。但是一是没有搞起来，一个呢是跟李云凡有关系啊。后来呢啊，是江泽民跟李云凡不对付啊，天津呢陷入到一个权力斗争中间，然后呢一再又调一些的莫名其妙的官员啊来执政这个天津。但是呢这个滨海啊，这个开发区啊，抓早几年就抓贪官啊，抓了一批原来搞开发区的那些政治明星呢、啊、一个一个现在已经啊到了监狱。但是还有一个别忘记了，当今的这个当红的榨汁机啊，何立峰同志啊，就是负责这个开发区工作的啊。这个你应该把标题改一下，直接是代表陈明和何立峰，可能就更有利一点了，对不对啊？即使的中央电视台哪里有这样的高胆呀？啊，他们无非不过是的搞不清楚状况，再报了这么一个东西啊，等到一天发现哇，这是对何立峰来的，那就赶紧撤稿，不过来不及了。嗯，对何立峰撤稿已经来不及了，那我们再来谈一谈其他的相关的这个中国政治当今的当红人物啊。经济领域要看何立峰，外交领域啊，之前我们为大家介绍到的就是刘建超啊。